大家好，我是藤真。底下这一台是 ASUS 的 K53S，然后客户反映的问题呢是风扇异音。那他说之前有送皇家，然后听他说他们是用喷灰尘的方式，应该是没有拆机，然后也应该没有更换散热膏，因为没有拆就不可能会更换散热膏。然后他说送修回来呢，问题还是一样，就是风扇有异音。他说其实刚拿回去的第一天晚上呢，就是还是听到风扇的声音。那我问他说会不会很大声，他是说其实会很大声。那我们先把音量的部分，我们把它挪到风扇的出风口那边，先录一下看看。其实有一点点听到，好像有哒哒哒哒哒哒的那种声音的那种感觉。这个风扇的部分还是要整个拆起来才会知道说到底发生了什么问题。也有可能是轴承都已经干掉了。这个有些状况是可以透过清洁保养，然后把这个问题解决，但有些是因为它的问题如果持续很久，然后都没有及时的改善的话，那可能就必须要把风扇换掉。OK， 然后说开机系统觉得很慢，确实就是当我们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就已经有问题了，有一点点慢，在开一些档案。那其实我们在做硬碟的检测呢，就是已经出现警告了。好，那客户的反映的问题呢，大概描述到这边，这是藤真的工作记录，谢谢大家。